这几天呢，美国洛杉矶发生了一件大事儿，一家化工厂发生了严重的有毒气体泄漏，所在的城县呢都已经进入紧急状态了，疏散了5万多人。那在美国洛杉矶的华人为什么普遍没害怕呢？我直接告诉你答案吧。对于在美国加州洛杉矶的华人呢，他有一个居住规律，他可以选择小台北，可以选择小深圳，他不可能选择小西贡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卫，今天是美西时间的5月25号。这几天呢，这洛杉矶华人圈又炸了，因为这次城县尔湾周边发生了一件大事儿，有一个英国的化工厂，它所在的城市叫做加登格罗夫，它那个储存有毒气体的那罐子坏了。现在已经查明事故原因了，因为它的降温系统发生了故障，顺便呢，那阀门也坏了，导致这有毒气体直接把那罐子直接拱。你想想，那罐子本身是高压金属的，居然给拱变形了。后来结果啪裂了一道纹，这有毒气体开始大规模泄露。这个气体的名字你不需要知道太多，你只需要记住它的名字，简称叫 MMA。 到底怎么个有毒法呢？吸入以后它有生命危险。有朋友就问了，那你说加州尤其洛杉矶人口聚集的城市旁边怎么就有一家化工厂呢？而且还储存着10几万升的有毒气体，这咋搞的？我明确告诉你加州呢也不希望这种化工厂出现在居民区，但是有一条它不可替代，因为它的客户就在加州，就在洛杉矶。我告诉你，它生产什么的呢？就是军用的战斗机的舱盖，包括航天飞机、火箭的舱盖。你看这个飞行员上面的盖它是不是得透明的？而且在超高音速飞行的时候，这盖你不能脱落你也不能在高温发生燃烧。如果高空冷降到-50度的时候，你也不能开裂。而且它不能阻挡飞行员的视线。这说明什么？这个东西是军民两用，主要卖给谁呢？告诉你几个名字：美国波音飞机，既包括民航的飞机，也包括军用的战斗机。第二个诺斯罗普格鲁曼，再包括一些其他的航空航天公司。而这些产业主要在这个加州洛杉矶的南部，所以这个目前是独一份，没有替代的。而且这个工厂不是美国的，是一家总部在英国的工厂，现在都已经干了30年了。当然了，经过这次严重的毒气泄露，现在它虽然说慢慢停止挥发了，但是现在没有很好的办法解决这个问题。接下来什么？就俩字儿：搬迁。至少说加登格罗夫的人不希望这个睡在一个大象化工厂的旁边呢。而且有人给出了2个答案，这点你一定要清楚他有可能搬在什么地方？要么呢是往北搬，过了圣盖莫山到那个帕姆代尔空军基地，那个地方仍然是一些战斗机什么航天器材的工厂之一，正好能完成这个配套。而且这税还是留在加州洛杉矶的。第二呢，他就往南搬，搬到哪儿呢？搬到圣地亚哥的那个山谷里去。你不是有这个大型的10几万升的有毒气体和有毒液体的储存吗？你在山里去，它万一出了个事故，它不会造成城市居民的大量伤亡吧？所以搬家这事儿基本上算是板上钉钉了，无非是哪年搬的问题。接下来我跟你聊一下，为什么说洛杉矶的华人呢，将近80万，没几个人害怕的呢？这就涉及到呢，华人的居住
它有几个热点，你至少说它可以住在小台北，就是现在的圣盖布谷地区啊，蒙特巴克。也有一些人呢，他会选择住在小深圳。这个小深圳啊，就是尔湾，它在城县。这个城市啊，40%是亚裔，华人能占到一半左右，比例呢在25%，就是10个人里边25个，那就是华人。而且啊，它非常像深圳，就是天南海北的人呐，都在这里生活，而且这边是高科技的聚居区，就业机会比较多。那他为什么不会选择住在加登格罗夫呢？加登格罗夫它就有个绰号叫做小西贡。这个城市啊，70%是越南人，你没听错啊，白人只占个10%左右，另外的20%是拉美裔，华人在那儿的比例不到2%。另外啊，日本人住哪儿呢？日本人原来住在市中心的小东京，现在啊，他已经到了另外一个小东京了，就是托伦斯海滩，那的人口接近于5万日本人。所以说啊，像亚洲的几大强国啊，包括这个中国、日本、韩国，他在洛杉矶居住啊，他往往是一个抱团的，通常啊不会造成一个混居。您比如说吧，华人他在洛杉矶选择城市啊，他有几个要点。首先，第一个是赚钱机会。如果说啊，周围没有人买东西，拉美裔比较多啊，或者是其他比较多啊，他不会在那里住的，再便宜也不住。你靠啥生活呢？是吧？至少你开个餐馆得有人来吃吧。除了这赚钱机会，排名第二的就是这学区至少得是8分以上。你像圣盖布谷地区呀，包括这个核桃啊，包括这个钻石吧，还有尔湾啊，通常都是这个8分以上。所以说这个地方华人比较聚居。第三个就是日常生活，叫做沉浸式母语环境。直接告诉你啊，无论是尔湾还是圣盖布谷地区，你是街上去买菜，还是高科技公司里讨论 PPT，这个除了英语之外，而中文啊，它可以成为一个沉浸式的语言环境。你一天不讲一句不讲一句英文，全中文环境完全没问题。所以说，前3项就决定了这些城市啊是华人选择比较多的。当然了，第4项也非常重要，那就是要满足你的中国胃。无论你是想吃陕西的凉皮儿，还是这个佛跳墙，福建的，还是广东的煲仔饭，还是东北的乱炖，在刚才我说的尔湾呀、圣盖布谷地区啊，包括一些这个库卡蒙格东谷啊，都基本上能够满足你的中国胃。好吧，关于这件事儿您怎么看呢？欢迎在留言区留言，咱们明天再会。